板天天说我们00后不懂酒桌文化，今天年夜饭就好好给他展示一下，好不好？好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迟到了各位，带我干嘛？按规矩，迟到是要罚酒3杯的。就是呀，开个玩笑嘛，大家都知道老板您工作繁忙，能挤出时间陪我们吃年夜饭，我们就很满足了。我的诚信。你们吃错药了吧？今天，好了，别闹了，快吃吧，快吃吧。Later， 缘分让我们相遇，感谢领导今天组的饭局，才让我有机会认识在座的各位鸡女。老话说得，酒逢知己千杯少，我先干为敬。领导，感谢您一直以来的细心栽培，您的领导能力让我十分钦佩。我干了，您随意。领导，您刚才那句话非常受用，就冲着刚刚那句话，我敬你一杯。领导，停，再叫我走了啊！哎，这就不给大伙面子了啊！